我来我朋友这里水果摊，他出去有点事，然后他叫我和他女儿帮他守一下。就是刚才有人来买菠萝，然后我们两个都不会削菠萝。等一下我也要买点西瓜回去，还有买点这个哈密瓜，我特别喜欢吃哈密瓜。今天我居然看到了有这个杨梅，我很喜欢吃杨梅，还有这个芒果，这个葡萄也是非常好吃。这种我感觉没这种黑色的好吃。现在不是吃饭时间，这些还没有开始，要到差不多五点钟才开始卖。今天主要是太热了，来星期六，但是来买水果的人比较少，因为天气太热，懒得出校门，所以我们在这里守一下。我拿着吃。